本节目由安慕希独家冠名播出，真心真意安慕希长白山蓝莓酸奶最珍惜。加入芒果 TV 会员，抢先看正片，尊享超前彩蛋。名侦探俱乐部，上芒果 TV 搜索大侦探限定卡，购联名款墩墩机享特惠。上小芒 APP 大侦探同款周边，全网独售。大侦探规则升级，设置侦探排名榜。每期由代理会长根据游戏结果发放由百变大侦探 APP 提供的侦探徽章，玩家根据徽章数量进行排位，最终侦探排名前4的玩家将获得本季俱乐部闪耀侦探称号。侦探徽章结算规则如下：单期投凶时，侦探可在2轮各投出1票，共计2票；侦探助理及其余玩家可在第2轮各投出1票。若检举凶手成功，投票正确的玩家各获得1枚徽章。侦探若2轮都投对，则额外获得1枚徽章。若检举凶手失败，则真凶获得6枚徽章。此外，每期将由内投选出1名 MVP 玩家，代理会长可投2票，玩家每人可投1票。MVP 玩家将额外获得1枚徽章。代理会长作为侦探排名发起人，拥有百变大侦探 APP 侦探徽章发放权，不参与最终排名。迷雾森林，这里是一切的起点，也是一切的终点。日不落公馆成为了天鼎集团名下的财产，边缘被围住，不容一般人进入。每年的1月26日是迷雾森林的极昼日，这是唯一能安全进入森林的一天。石总，石总，哎呀，哎呀，石总，你怎么了，石总？石总他死了。哎，树林那几位，树林里那几位，待着别动。迷雾森林属于天鼎集团的私人财产，任何人不得入内。你们是怎么进来的？有飞机的声音。现在你们几个已经被天鼎集团的安保集团给包围了。请你们原地待着别动，接受调查，否则后果自负。不重要的机长，石总现在去世了，请你立刻把树林里的可疑分子带到现场来。这是个拖拉机，对，这是推土机。对，快点，很累。没有这个经费就不要，没有这个经费就不要设计这样的桥段。对呀，这个我们的信念感真的很难哎。哎呀，颠簸！怎么了？开始摇晃起来了吗？哎呀，颠簸！等一下，我的天呀！在这儿降落，停。然后我们要用降落伞降落吗？啊，对。没有直升机，只有5毛钱的口技。啊，对。哎，来吧，你们可以进来了。哇！这里面是长这样的。哦呦！他是谁呀？
他是我们的董事长史传奇。史传奇死了。我们下季再见。祝你再见。我作为天鼎集团的董事，我跟你们庆祝什么？我是这个天鼎集团的董事啊，我们不重要的机长已经在天上巡逻了，监控这个森林里还有没有什么可疑的人。因为我一直跟不重要的机长待在一起，所以我有不在场证明。更重要的是，哎，我有本本。我就是今天的侦探，我叫张果。今天是 M221年1月26日0点30分，在迷雾森林日不落公馆发生一起命案，死者是天鼎集团总裁史传奇，男46岁，被发现时死于公馆的研究基地内，被吊死在横梁上。嫌疑人就锁定在你们5位中间。你们都是谁？我是大智慧。隔壁来。我叫陈柱器。你应该有这么多兜，你叫麦兜吧？应该是。麦兜。我是刘催眠。我是新摄影，摄影师。好，请随我去研究基地的门口聊一下你们的不在场证明。好的。我先自我介绍一下啊。哦，来了。曾经我管账管到家破人亡，如今我管人管事管到老板去世。哇，你叫小丧。我就是天鼎集团的董事张勇。下面请听一下你们的自我介绍啊，从大开始。侦探，我想问你一个问题啊，你知道世界上谁不开心了你应该高兴吗？谁不开心了我应该？你不开心了你就应该高兴。怎么样？哲理怎么样？大智慧，这就是大智慧。谢谢各位。因为你已经不开心了，所以说你就很需要高兴。哇！喂，安定医院啊！机长过来吧，机长，快把我抓起来好吗？谢谢。我是大智慧，今年18岁。哦，18岁就有，18岁就有这样的智慧了。对，特别有智慧。然后我自己买车买房。哇！不靠父母，不靠朋友啊，不靠父母。这个孩子不得了啊！就靠自个儿想象，都是自个儿想出来的，好吗？反正就是特别有智慧，我就是这里的大智慧。哦，你跟死者的关系呢？我不认识他，但是我听说他是一位传奇。好，下面请刘。每一个被心魔困住的患者，我都会用催眠的方式解开他们的 DNA。我会告诉他们呢，错的不是你们，错的是这个世界。哇哦，我叫刘催眠。欠我500块，欠500块。哦，有，还你12块，我12块，52块。我是一个催眠师，我今年48，太酷了，太酷了。我认识死者，死者不认识我。好，到我了。咔嚓，咔嚓，咔嚓。我抓不住时间，也能抓住你的视线。没错，我就是用一个摄像机走遍天下。这是照相机啊，没错，我就是用一个照相机走遍天下的新摄影。我的相机不说谎，我的眼睛不说谎，我的美貌也不说谎。哎呦，得缓会儿，感觉跟扎了一针一样，就不知道为什么，就他们说的每一句话，感觉后边一个人呀。来，忘了吧，忘了他，真的是太难受了，太。我32，哈哈，正当年，正是青春美貌的年龄。哈哈。您的那个关系呢？知道，我也是知道他。
好，下面有请何。哇，有，这不会拐弯吧？得。哇哇，好远呢，这个。哇，我们找着凶器了。他是吊死的，又不是被扎死的。我是只猎动物不猎人的猎人，何必来？哦，我27，我就是在这片森林里面打猎的。哎，为什么我叫何必来？因为猎物看到我就觉得自己何必来，而我发现这里发生了命案，我又觉得我自己何必来呢？摘太清楚了吧，摘得太清了。我呢是这样的，他不认识我，我也没见过他，但是我知道他，我是通过弹幕认识的他。弹幕上所有的网友都想要集资把他干掉。好，沉住气。你看我的脸，又来了，满脸都是茧。饱经风霜。你看我的手，历经沧桑。你看我的脚，百孔千疮。我就是出走半生不容易，归来已经41的沉住气。这像首儿歌，怎么唱？出手半生不容易，我回来41。嘿，半生不容易，我回来41。嘿嘿。您跟死者的关系是？听说过他，行，疑问全部熟啊。你们今天为什么来迷雾森林啊？来这儿干嘛？今天是我的生日，你18岁，今天是成人礼啊！对，今天是我的生日。哇，恭喜恭喜恭喜！祝你福寿与天齐，公主你。我今天来这个迷雾森林呢，其实我就是来探险并过生日的。哦，因为我是前2天呀，1月24号的0时，我带着我的好朋友一块儿来的。你的好朋友呢？你叫何必来嘛？对不对？我的好朋友叫没有来，反正就是他姓梅，叫没有来，反正就是都是来字辈儿的。反正我本来来这个森林就是为了，就说一边探险一边庆祝我的生日。我是24号下午2点钟来的，然后来了之后呢，就是发现这个森林特别的诡异，我就一直在里边迷路，一直在里边迷路。对，然后本来我是要来找死者的，但是我就没有找到他。我是24号的下午17点15分来的，我来就是办点自己的私事儿。因为我们猎人是在棚户区生活的，我们居住的地方和迷雾森林中间有一道后门。我是2天前，也就是24号的下午2点，经由后门进入到森林的。在这里告诉一下侦探，从棚户区走到这个森林的入口还得差不多1个小时。你来干嘛？我其实是想要找到这个公馆的，找公馆就是找死者吗？其实就是找屎。找屎。这集够味儿的哈。我是24号的正午12点来到的这个迷雾森林。对，嚯，一个比一个早。你来干嘛？来找一个神秘的地方就是公馆呗。啊。行，那个大从进入之后，你有没有见过死者？没有，那是没有。但是中间我碰见了一个特别美丽的人，在24号的17点半，我在路上碰见了这位摄影师，哇，好美啊！
然后我们后来就一起随行，因为我饿当时，因为我没有吃的，他特别狠。他也不给我，是不是？你当时为什么不给我吃的？我给你一点了吧？你什么都没给我，你就讲给我听而已。交给他听。没有。你完全没给我吃。后来我们俩就走散了，只有我一个人后来在这儿接着探险。然后，自始至终我没见过死者。好。我是24号下午2点进来之后呢，我就一直在里边迷路，然后也没有见到过死者。你有没有可能是把自己催眠了？快忘了。就是如果凶手把自己给催眠了，他还算凶手吗？哎，这也很酷哎。对啊，这很酷啊！哎，新玩法，哇，还有这种板子呢！我弹幕很喜欢哦，他们哦。我不是5点15来了吗？然后我确实在5点半在路上就碰见了大，然后他就一直跟着我，一直跟着我。我就要口吃的，我饿。但是我给你水喝了，你这个不能不承认的。我说吃的。你怎么就光想着吃的事？我给你水喝了。因为他不渴，他只是饿呀。然后呢，就在这个过程中，我也没见过死者，我就遇到过他。那你能说你们什么时候是走散的吗？在晚上8点的时候，我们俩散开了。8点的时候你们俩散开了。那个何必来？我来了之后呢，因为我肯定是有目的来的嘛，所以呢，我就在森林里面溜达，也办了一些私事儿。但是我可以肯定的告诉侦探，我没有见到过死者。就是你们见过其他人吗？就反正见到过一个帅哥。哦，不会是镜子吧？如果湖边，哇，好帅啊！他就有跟我擦肩而过啊什么之类的。好，沉住气。我就是一直在这个森林里寻找这个神秘的地方，然后没有见到死者，但是中途还有一些私事，对，也见到过一些人。有意思啊，因为他们俩都认了，对吧？就是说我们同行过，因为他们是有交流。你们的见可能只是我见到这个人了，但他没见到我，所以不能讲，对吧？雾大，因为森林大雾大。就我谁都没见过吗？好，我已经初步了解了案情，下面我们开始搜证吧。第一组是我、何和刘。第二组大陈鑫，好，加油，加油 ，Go go go go！第一轮现场搜证，6名玩家分为2组轮流取证，限时10分钟。来吧，开始抽取我们的安慕希探案神器耶！来看看我们的什么规则啊？安慕希探案神器规则：真心真意安慕希长白山蓝莓酸奶最珍惜，请将一瓶安慕希 AMX 长白山蓝莓酸奶放置在圆台上，解锁探案神器站，抽取好运机，举杯畅饮手中的安慕希，迎接属于自己的好运吧！今天是不是还是你呢？来了。我是5。哦，幸运小六，幸运小六6，下波人没戏了，就我们的了，走。来吧，朋友们！这个大脑花，你先搜着，我就先去那个陈那看一眼。他的死因是脖子上的这个勒痕吗？手腕绑痕。
这边上有一节多余的绳子。史传奇的研究笔记：研究熹微芯片就需要好的伙伴支持。云上集团的高分子玻璃材料有助于芯片的研发。沉住气，来吧来吧，来吧，翻翻包了。哎，这是个什么？哦，风扇。舒服。无与伦比村宣传册，小翔，又是天鼎。无与伦比也被天鼎给收购了。嗨嘿嘿嘿嘿，来吧，朋友。无与伦比村的海域海水一切正常，健康无污染。有一个海水检测的检测员，他的名字叫旱鸭子。他咋检测的呢？你应该不会让我失望吧，朋友？哎呀，做得好好啊，这个好精致啊！哦，天鼎医院、天鼎银行、天鼎旅行社、天鼎美容院、天鼎交通。天鼎银行最近有涉猎 APP 领域的计划，而一款名为《百变大侦探》的 APP 非常之火爆，上面有年轻人都爱玩的剧本杀和小游戏，还有真人线上主持带玩的玩法，沉浸式体验确实很有趣。他们研究这个，也许真的能占领西辉市的 APP 市场。幸亏《百变大侦探》先行一步，落日镇的地图，纸传奇的住所。220年，史传奇撤掉了传奇雇佣兵。来，拍下来。新摄影在这儿。让我找一找。哎，有一个坏了的指南针，有一支录音笔。史雷终于开口向我讲述了他自己的故事。原来他也是被困住的人。这人是谁呢？天鼎集团门禁卡，绝密醒物丢失。这真的是卫生纸啊！嗯。M213年的2月23日，他画了个星，什么意思呢？看一看，金原传奇雇佣兵队长生擒或击杀，死活不论。你的时间还有3分钟。这里面是他们一家5口人的合影。妙啊！自从妙妙来到我身边后，一切都在变好。她给了我资金支持，让我和我的天鼎集团走出了低谷，还让我有了史雷这个天才儿子。史传奇，西辉市优秀企业家代表。
获得了相关部门信任后，集团吸灰芯片迅速通过了审批，在市面上流通，以后就有大规模的实验对象了。这个拍一下。他嘴角有血。倒计时开始。你看，我跟你说，我发现的啊，这些绳子是我拆下来的，这边是绑上的，然后这是正常的断面，对吧？这多出来这节是什么？这头是被烧断的。3、2、1，时间到，请离开现场。走。获得6号好运机的玩家可继续搜证1分钟。搜证时间到，请玩家离开现场。抽6，来个西，那就这么喝了啊。好，看6，咱就按站位来吧。4、3、2、3、4。没事。我就这木屋了。我搜河，我搜刘。搜了。哎呦，他这凳子藤椅啊，这是。还真是《盗梦空间》啊！哇哦！刘催眠心理诊所，这人叫 emo， 那他肯定 emo， 持续性 emo， 得了抑郁的抑郁啊，得了焦虑的焦虑啊，失眠，治标不治本，都是因为他吸灰芯片。催眠记录，好高层，找到吸灰芯片的真相。哦，哇，这是结婚证照片吗？这人是谁啊？我怎么活成了我最讨厌的样子？213年的2月23号，213年的2月23号。我搜河。哦呦喂，这里怎么这么……哎呦喂，大老虎，您太哏了啊，太哏了。啊，这个盒里肯定有，对，回不去的曾经啊。bang bang bang。野外如何辨别方向？野外生存，打不过就跑，不要睡太死，负重1万斤那些。新手啊，这些都不知道吗？我就说枕头底下肯定有东西，快看！哦，果然是。耶！大智慧就是聪明。哦，他都是卖兔子挣钱。兔子那么可爱，给烤了，那也很好吃啊。我就这木屋了。按常理，这个桶子里应该会有一些东西吧？哦，果然是有。大象，那上面是谁啊？
什么东西？一个地图，棚户、沼泽、树林儿、木屋大落。啊？大智慧，没空来，不会去，打赌进入森林，谁能在知道来，谁就是胆子最大。真的很无聊。还有啥？这边是啥？这里有东西吗？哦，这是个啥玩意儿？哇，好有钱啊！富人，原来他是富人。植入协议。啊？芯片植入缴费单。哇，真有钱！大智慧，哎，你太有钱了吧？别这么说，谦虚点儿。一个手机，亲友账户，大智慧、大奇迹将持有天鼎集团的股权。你真的太有钱了！哇！你给我一块面包，我还你整个面包厂。都有钱到这个地步了吗？就是，我天呀！有钱没地儿花了。哦，这箱子里有什么？有一厢情愿，一厢情愿。哦，还能打开，是这样一个。又有个条。何必来27岁，21年的1月24号的下午要进行一个手术。看看另外一个枕头有什么。哦，有头皮屑，什么都没有。好，背。以我多年经验，这里已经差不多了啊，但是有我的风采啊。OK， Tiger 了，没了，没了。搜没搜着我东西啊？我搜太多了，搜太多。我也对你了如指掌。操控植入者意识功能，操控仅限于史传奇所有。哇，什么意思啊？你的时间只剩最后1分钟。哇，这是该来一个了吧？清除名单。假报、贪污、强奸、金教授、尹小小，我的妈呀！我们看看这个研究基地。哦，那一个袋吧，这是睡袋吧？上面写着“何必来”。哦，他在这儿隐藏，在这趴活趴好几天了。哦，这里有个文件包。哇，鼓鼓囊囊的这么一大堆啊！哦，千万不要穿越边界。充电宝，哇，这是什么呀？指南针呢？何必去？哦，有录音。我听不见哦。我们遇到了一批天鼎集团派来的雇佣兵。何必去是谁啊？何必去是谁啊？倒计时开始。他兄弟啊，他叫何必去，那叫何必来嘛。啊。跑这么快干嘛？逃命啊！快跑啊！我们刚刚经过日不落公馆，发现被天鼎集团占领了，他们就开始追杀。哎呦喂！2，我还有机关枪。谁呀这？时间到，请离开现场。你看看我那屋啊。我看了你这屋了，没啥玩意儿。我的嫌疑特别的轻，只是证明你很有钱。第1次集中推理，
根据搜集到的线索完成推理。先把我们的石老师放中间啊。今天的侦探无比的孤独。好，本侦探已经梳理完了这一头雾水，我们可以开始了。首先啊，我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刚刚梳理的各位的关系。哇，直接进了，这么无缝连接，专业了，我的 professional。各位的关系呢，就是没有任何关系啊，太好了。在开始分享证据之前，想先问一个问题，就是大家的籍贯。籍贯，我籍贯河南，平顶山，河南平顶山。我出生在落日镇的普通家庭。本地人吗？我就是本地的。我落日镇的。小渔村。哎，这个问题很关键。我出生在二环里，不是就是辖市，我是辖市。啊，就不是这个市的哈。对。那你在西辉市生活的时间长吗？我之前一直在辖市，是因为我过生日，所以我才来到这儿。刚来。对，然后那个想看看极昼的那个，对我自个儿过生日。好，下面首个发言的，从新开始吧。哦，重新开始，重新开始吧。我去的是大的那个地盘儿，在他这儿找到了很多的照片儿。哦，什么东西？上面写的是垃圾回收处理公司，这是你一家3口吧？对。还有一张照片写的是好读书店，你手里抱着很多的那个数学的书，你很爱学习数学。哎。旁边这张是你现在已经变成一个精英了，在给很多人开会。照片的后边呢就写了好想快乐，我要快乐，好难快乐，需要快乐，没有快乐，就听起来你现在很不快乐。对。刚才我说我不是一个天才嘛，我说我是天才，这个完全要归功于我的父母，因为他们给了我这个胡说八道的嘴。我小时候其实是相对比较平庸的一个人，但是我父母从小给我压力特别大，他就是一定要让我学习，而且我妈我爸就是他们2个很和睦，但是他们就是看不上我啊，他们就觉得我笨，经常在家里打压我，所以我的内心是非常的不快乐。然后我又发现了一张画，这画上呢是他跟一个少年的合影，这个少年的身上绣了一个那个飞翔的翔字儿，上面还有俩人在游泳，那这位是谁呀？那个穿着比较阳刚那个粉色的衣服的就是我，应该是这么阳刚的。M210年，我遇见我生命中的小伙伴叫做小翔，他是我们家钟点工的孩子，他比我大8岁啊。他是2008年13岁的时候跟随家人从旁边那个渔村来的，这个就可能跟某些人都有关系啊。为什么我跟小翔就这么认识的呢？我之前在家里头特别爱玩游戏机，但是有一天我找不着我的游戏机了。然后呢，小翔的妈妈带着小翔就来了，就跟我说那个捡着我这个游戏机了，因为我爸爸不让我玩这些游戏，我就觉得肯定是我爸给扔了的所以我就说小翔也喜欢，我就给小翔了。然后他就开始带我去体验很多我从来没有体验过的，比如说因为我也没见过海，然后我们就去浅水区游泳。浅水区还是浅水区？浅水区。后来我知道是许愿池，我们在这当王八呢。我们每天都要在浅水区里收零钱，特别好。然后他带你游泳，对他带我游泳，因为他特别喜欢海洋。你一个许愿池，你说你跟海洋有关系？谁知道呢？就是梦想很大吧。因为他以前是渔村的嘛，他想成为那个海洋的特别厉害的人，我就非常羡慕小翔的自由。然后呢，我也想要自由，我要摆脱我父母对我这个每天这个控制。对，我要摆脱我。
然后我又看到了一个日记本儿，啥意思？这里面有字儿吗？那些快乐是真的，无论是否真实的存在过。第二篇，2013年的2月，想你还好吗？我熟悉的一切都消失了，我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仿佛来到了另外一个世界。这个点就非常神奇。2013年的2月23日，我邀请我们家小翔一块儿去玩儿，但是我们到了这个泳池边的时候，突然间就一切静止了。然后呢，我就昏过去了。当我再醒来的时候，我发现我这个世界身边所有人都不见了。周围的环境也不是泳池了，一下变得特别荒凉。我说小强怎么不见了？后来我赶紧去小强家找他，然后他们家没有人了。从那天开始，我感觉我在我所谓活着的世界，跟我认知的世界，就感觉是2个世界啊，大变样了。对。在同年的8月，他说：“我现在变成了有钱人的孩子，也是别人口中的疯孩子。”就在那天晚上回家的时候，忽然听见我妈说我成天出去鬼混，跟我爸一样。但是我爸其实在我眼中是一个非常奋斗的一个人，他从来没有鬼混过什么。然后这时候我看我爸回来，就是酒气熏熏的，完全跟我以前认识的我爸不是一个样子啊。后来呢，我妈我爸开始吵架，我妈就说我爸说你一天到晚的就不知好歹，你就是一个败类。但是我爸说，你看看这是什么？他从包里拿出来，就是这个转账记录，在2013年，大奇迹将持有的天鼎集团股份有限公司的股权向天鼎集团售出100万股，每股是100西辉币，老多钱了。挣了1个亿，头皮发麻。原来呢，他之前在没有人看好的那个股票买了天鼎的原始股，对，后来突然间那个股票就值钱了，一下就变成了巨额的财富。然后我跟我妈说：“刚才你叫谁败类？”我妈说：“刚才我跟你说的是宝贝。”你们家真的情绪转换好大，能屈能伸的。我妈妈就是特别的懂事儿，她辞去了工作，就花钱在家，然后我时常在想，曾经出现的你，曾经虽然严厉但和睦的爸妈，是否都是我的幻想？今天妈妈气急败坏地将我接了回去，严厉地斥责我，说我得了臆想症，如果再胡说八道，就把我送去医院，好好治疗我的脑子。这个是怎么回事？因为我梦里的世界有小翔，有我的小伙伴们，还有那个我和睦的父母，但是我现实之中是我父母老吵架啊，而且他们就觉得我是臆想症，有这个认知的这障碍，所以就把我送进了精神病院。哦，因为我问他们，我说小翔去哪儿了？他们说没有小翔这。2015年的9月，他又写着：“我在医院已经住了快2年了。今天我做了一个决定，既然你们都期待我成为天才，不妨我就试试。我真的好累啊。”哎，是不是大精神？就是这阵儿，爷们儿，爷爷们儿就是爷们儿，然后反正就是莫名其妙开始说一句胡话。但是那个时候，我在那个精神病院里头，也是碰见了几个好朋友。我跟那些人就说，我有另外在一些世界里碰见一些事儿，那些人也不相信我的这些话，觉得我也是确实是一疯子啊。后来你就想要证明给他们，你就干脆变个天才算了，是吗？但是天才怎么能想变就变呢？哎，就努力呗。我知道他是怎么变的。哦，你变天才的方式是不是接受了芯片植入啊？我在他的钱包中看到了芯片植入的缴费单。签名就是大智慧，2015年的11月。
就是在2015年的11月，我突然了解到天鼎集团呢，他们发明了一种芯片，能够让一个普通人一夜之间变成天才。但是特别贵，但是架不住咱们家有钱啊，对不对500万。 500万，对，有钱人是不一样啊，真管用啊，真管用啊！买了500万的芯片，然后就掌握了一些说有用的谚语的技能，是吧？就我跟我妈好好说，我就好好学习，我也不说什么小强那事儿了，都是我疯了，我承认一切。你给我点钱，我好好的，就是我去买课本，我好好学习了。要了500万的钱买课本，我妈就觉得还是望子成龙嘛，既然想努力，我就给你这桶钱啊，我就去买了这个 Max 最顶级版的这个芯片，我把它植入到我的脑中了，我就开始能言善辩，就变成那个了，就是我就开始给别人上课。我说一下这个植入协议的内容。本人自愿成为这个使用者，将接受芯片带来的便利与技术进步，但同时这个东西本身存在风险。这芯片分很多种啊，有这个智力提升的，有基础常识提升的，认知能力提升，还有这个体魄提升的，还有情商提升，基础生活技能提升。根据这个不同的种类，有基础版的价格、Plus 版的，还有 Max 版的。它是这个500万的这个，这是 Max 版的，对，最贵。Max 是全包了，哎呦，你全包了。嗨，咱们就是这不是买呗，对不对？反正就都来了，就全都买，一样给我来一个。然后情商提升是最重要的。之前比如我踩别人脚了，然后没有情商说什么？说对不起，我踩你脚了。对，我有了情商之后说。我是有情商，我踩你脚了。就是谁跟人说我是高情商，我踩你脚了，怎么着吧？有情商踩了脚，说我原谅你，虽然你的脚妨碍我落地了。对，然后哎呦喂，你说说，可能咱俩买的不是一个系列的哈，我那是超市款的。但是你有副作用，对不对？对呀。因为我又看到你在一个纸上写着，我竟然出现在了铁轨上。醒来时，我躺在天台上，险些就掉下去了。我怎么会出现在这儿？哎，今天我又躺在了沙滩上，海浪险些将我带走，我已经不受控了。我到底怎么了？这个纸条是干嘛的？就是我会突然间出现在铁轨上。这不是幻觉，什么？就是你真的走到那儿去了，就是失去意识了，然后醒来之后突然在另外一个地方。对。好危险啊！然后我在你家又找到了2个那个纸条啊，第一个是今天大智慧和没空来普惠去打赌，从2021年1月24号一起进入迷雾森林，谁能在森林中坚持到极昼之日的到来，谁便是这个落日镇胆子最大的人。下边有3人签名，还摁了手印儿。你们仨感觉像参加一放鸽子大赛，就你一个人来了，何必约呢？买呗，来都来了，一样给我来一个，情商提升是最重要的。我已经是 Max 的脑力了，我听见这2个人名，我还跟他们约。你说这个，我这买的是假的吧？我这就是不管是聪明的男人、有钱的男人，还是什么的男人，只要是男人，都有一个愚蠢的点，就是在于算你厉害啊。当时我想给自个儿一个生日礼物，我就听说有一个叫落日镇的地方有极昼的奇观，然后我决定那天我要自个儿去探险，我要去追求自由。那我背着我父母从霞市来到了落日镇。当天晚上呢，碰见了几个这个年轻的朋友们，一块儿就聊这极昼的事儿。他们说那个森林特别的恐怖，而且天鼎集团呢，在前几年的时候已经把这个森林给买下来了。他说：“那你敢去就算你厉害。”然后就来了。听不得对吧？听不得算你厉害这几个字。对，就听不了这，只要是男的就听不了算你厉害这4个字。对，女的听不得最后一件，是吧？这东西是最后一件了。然后有一张非常详细的这个森林的地图，在木屋这儿写了一个17点，打了一个问号。对，你之前路线是什么样，然后你方位是怎么样的？到了这个打赌的这一天，开始了啊！我0点的时候，按照他们告诉我的方式
从棚户区的坡口穿过沼泽，走进了森林，发现了跟我打赌的那几个人没有来，我就开始独自探险。定了一个东南方向，因为我觉得我可能是个孔雀，我要东南飞。我就照着月亮开始走，月亮走我也走，饭前便后要洗手啊。然后我就开始2点的时候，我看见了一个木屋，木屋里头呢看见了一些生活的物资。之后我还要接着往东南走。3点的时候呢，穿过这个森林，我看到不远处有一个废墟。因为已经凌晨3点了，我就原地休息，我睡了一觉，这一觉我睡了9个小时。12点的时候我醒来，我继续往东南走，我就穿过了一个有很多石头的地方，走了5个小时。您猜怎么着？我又回到木屋了。然后我就觉得特别不正常。我决定呢先歇会儿，因为毕竟走了5个小时了。但是我发现有人也来过这个木屋，因为我看见一个纸条。哦，我确实在他家看到了一个那个小纸条。经调查，芯片隐藏着操控植入者意识的功能，操控权限仅限史传奇所有，目的不明。被操控时，植入者的瞳孔呈红色，可在无意识的情况下自主完成操控者的指令。期间，植入者的行动轨迹、感知信息可同步传送给操控者。落款是好高层，其实就是被控制。对，原来变成天才是有代价的。我的人生最大的愿望就是要自由，因为我被我父母已经打压这么多年了。但是我发现我最终还是被人控制了，我就生气，我要夺回我的自由。我要找到这个天井集团这个基地，我要毁掉它。我还得接着走啊！我一出门，大家看见有一条这个横着的路，我之前是这么穿过这个路，这么直走的。后来我就琢磨，我换条路走呗。我就从着这个路拐了一下，然后我就碰见你了。这个地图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是你画的？这是根据他的记忆的路线画出来的图。这不是我一直走吗？后来我说我拐个弯这么走了。然后就撞见他了。因为我那些东西都留在那儿了，我没吃的嘛，我就跟他说，你给我点吃的呀，你说这抠，他就不给我。嗨，后来他给我水喝了。对，到了晚上7点半，哎，我们俩走到这个废墟了。但是你见到废墟，你发现你又绕回去了吗？对吧？没有，不是。我在研究中心里面拍到了一个地图啊，废墟其实是在木屋的东北角。你从木屋如果往东南走的话，你能走到石林，但是看不到废墟。但石头已经是在森林的边缘，再往东南走，其实出了森林了。可是你等于到了那个森林边缘之后，你的方向完全反了，所以你自己以为你在往前走，可是你又折返了，你又走到木屋了。好，你接着说，还有什么？因为我跟他是一直走的嘛，我们俩走到废墟那儿了，我跟他提议说咱俩歇会儿，吃点儿，但是他突然间吃完不认人，跟我说他要走了。他吃的是他自己的东西，他吃完可以走呀。就在我进食的时候，有人从我身后边切我一刀，给我切晕了。就是心走了之后，你被人切晕了。我不确定他走没走。你不光方向反，你看人也看不准。我就是嫌你烦，把你劈晕了。啊，你劈的呀？我就是想不想让他跟着我了，这人好烦，一直跟着我。哦，那我低头吃饭呢，可能。不要走，走你，真的是。
到了1月25号早上起来8点，我又醒来了。哎，我还睡得真踏实啊。我发现摄影师不见了，我就说那我继续赶路吧。这回我说我往北走，不是雾特别大吗？8点半，走着走着，没想到嘿，然后我就突然失足了，从坡上滚下去了，又晕了。然后我又晕了，刚走了半小时，又刚走2步，哥们儿又晕了。早知道就别醒了。对，你这芯不芯片也没什么关系了，感觉你这。对呀，晚上7点我才醒啊。真的假的？就是甭管怎么着，但是咱们哥们儿睡眠比较好，就是每回被晕了之后睡的时间很长。我天哪！还是在原地醒来吗？没有，在一片雾气的地方，我不知道此处在哪里。我身为一个拥有 Max 脑力的人，这时候我决定站起来继续往前走。然后我看你下次怎么晕。时间不多了，你不能再睡了啊！等于我白天一直在晕，晚上一直在补觉，等于说醒半小时这一天啊。然后我就往前走，哎，这个时候我发现了一个公馆。我猜这可能就是这个我要报仇的地儿，我要破坏他那个根据地。我敲门没有反应，我就在旁边想观察，我想看看怎么进去怎么出来。就在观察的过程中发生了一件事儿，我又睡着了。啊！我刚醒啊，我24小时睡了23个半小时，这个时候我看着我又睡着了。再醒的时候就是你那儿公告叫我们的时候了。前面可以理解，但是他7点半能再晕，这个。芯片隐藏着操控植入者意识的功能，我竟然出现在了铁轨上，我躺在天台上、沙滩上。哎，那你每次被控制的时候，你自己有感觉吗？哦，你这么说。你没感觉醒来的时候很累吗？对，要不每次都感觉又睡着了呢？可能就是这个。肯定25号你做了不少的事情。因为你一天都没有记忆。下面有请陈。我去的是刘催眠的房间，来吧，让我补足故事。发现刘催眠是一个硕士研究生。我就是大聪明。他的房间有一个毕业证书。毕业证书，研究生刘催眠于 M195年9月至 M200年6月在本校心理学专业学习，学制2年，就是你上了5年学 ，Yep， 学了一个学制2年的硕士研究生 ，Yep， 顺利的毕业了 ，Yep， 这叫顺利吗？就反正毕业了。后面发现他有一个怀表，哦，10点。就让你永远停在这一刻。怀表后面刻着好。你是对好做了一些不好的事情。这是我导师的怀表。我不是上了硕士研究生，我就是特别勤奋，就是导师让我干啥我干啥啊。但是到了该毕业的时候呢，就导师一直不让我毕业。第1年没毕业，第2年还没毕业，到第3年，我当时我已经觉得说我是不是可能不适合学习。有一天，就是我路过老师的办公室的时候，听见老师里边在说这个刘啊，太好用了，就让干嘛干嘛，不能放他毕业。我得给他留到我手里干活，就相当于免费劳动力。然后这时候我就发现，其实老师呢，天天就是在 CPU 我。
我就刚好不就学的就是心理学嘛，我就给他催眠，然后就把他给干掉了。你给他催眠，而且干掉了。之前我是总觉得说老师不让毕业是因为我啥都没学会，到后边发现其实我啥都会，我都能把老师给催眠了，我就是膨胀了，我觉得我行了。那进笼子吧，你已经杀人了呀。那你在这待着干啥呀？赶紧进笼子。后来发现他们的那个毕业照片，他们班一共就2人。啊？不是，这是结婚照片。结婚照。哦，这结婚照片。毕业照片，班一共有2人。这，你家毕业照这样照啊？他把那个结婚照给撕了，然后背后写着：“我怎么活成了我最讨厌的样子？”2013年的2月23号，也就是那一天。2013年的2月23日，我所谓活的世界大变样了。对。本来我风雨无阻的13年，一路狂飙，都已经飙出问题了。到了2013年的2月23号，我突然醒来，发现我躺在一个床上，我旁边躺着一个女人。但是在2013年2月22日，我睡下的那一刻，我一定不是在这个环境里的。我以为我在做梦，我以为我被人催眠了，然后我就问他你是谁？他说我是你老婆。他没揍你吗？就是这种情况下，应该挨揍啊！他以为他在说情话，不是这个时候呢，我就觉得就是可能这个世界疯了，我就开始拼命的翻找，就发现其实是2个时间。就这个时间里边，我真的是结婚了啊！而且我的老婆是被我催眠了的人，我其实还在干一些别的事儿，然后这个老婆只是为了我就需要一个家庭的身份来掩护我做的事情，因为我被我的导师给精神控制，对，然后我特别憎恶这样的人，突然发现我为什么变成我最讨厌的样子？我就把结婚照撕了，然后把这个女生的催眠给解掉，然后就让她走了。你这么不招人待见，他就醒了，发现不是也还行吗？就看着就这么着呗。不是，因为就如果我们是真心相爱的，我觉得是没问题，因为他是被我催眠变成我老婆的，再帅也不行啊！再帅也不行啊！对。然后就讲到他这13年到底做了些什么，他变成了一个杀人狂魔。他有一个清除名单，他杀了一个叫家暴的家暴犯，杀了一个叫贪污的贪污犯，杀了一个叫强奸的强奸犯，杀疯了哇！他杀了很多人，然后他有一个这个清除的步骤：第1步，搜寻罪犯，成为朋友；第2步，建立信任，开始催眠；第3步，进行审问，判定罪状；第4步，罪名成立，让他消失。里面有很多这些罪犯的遗物嘛，还是纪念品、战利品。但是这个有一个问题，它这个是关于你，就是这是我就是现在这个时空的事儿。好，这是别人给你的清单还是你自己？这是我现在这一世的清单。是你在13年已经做过了，还是13年之后你开始就是做？已经做过了啊，对。就这个时候呢，就发现我就常杀人，到最后小偷惯犯和街头恶霸，在我的认知里边，我觉得这些人，他就算法律制裁也不至于是死刑了。对。那一刻我就觉得说，你怎么了？就是我觉得我已经失控了，然后但是我其实也挺庆幸，就还好的，就是正常的我出现了。明白啊，我也就停止了这个罪犯消除计划。这个时候呢，我就决定变成一个公益的心理咨询师，为自己赎罪，所以说就开了我那个心理诊所。然后就发现他确实义诊了很多的患者，然后有得了 emo 的痔瘼啊，
得了抑郁的抑郁啊，然后得了焦虑的焦虑啊，等等等等。但是他在这个义诊记录里面都同时提到了一件事情，就是说这些得病的人都植入了硒灰芯片。他发现了这件事儿，然后他在最后写了一个治标不治本，都是因为他，就是这些人没有办法治愈，是因为芯片的事儿，是吧？哦，我其实觉得这个世界没有那么多解不开的心结，但是呢，我发现我做了心理疗师之后，我发现都是疯的。啊，都解不开，就是轻的都是失眠的，重的什么有什么情感障碍的，然后各种焦虑症啊什么，就是太多人了。他们大部分都是天鼎集团的员工啊，而且都被植入了这个芯片。我觉得就意识到这个事情不对。他们说植入芯片是为了能够有更强的竞争力，但可惜是大家植入芯片之后就越来越内卷，开始焦虑、失眠，然后担心自己在职场被取代，而且就是担心同事植入更高级别的芯片，你就被比下去了。我就发现所有的心理问题都是来自于这个芯片。哎呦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有一个催眠记录，叫好技术呀、好高层啊、好能拼呀。他催眠了很多人，让他们帮他去做很多，比如说硬盘数据恢复啊，找到硒灰芯片的真相啊，然后恢复会议记录啊、尸检报告啊，催眠这些人，让他们帮你打工调查。那这是你开了诊所之后啊？对 ，M219年的时候，发现黑黑侦探社在213年就灭门惨案。但其实，在我的潜意识里边，200年到213年之间，其实我认识黑黑侦探社的人，就对这个侦探社有概念。但是这个概念到这一世的时候，我就突然发现就完全变了。而且何他是第一嫌疑人，他一说自己杀人了，我是凶手。二呢，就感觉他精神就是出现了异常，我就去帮他治疗。治疗的过程中呢，我就说到底发生了什么，他精神恍惚，说什么都不记得了。到底是怎么回事？只记得自己是凶手。我是凶手，我是凶手，我是凶手，我是凶手。这个时候我就决定呢，潜入黑黑侦探社重新调查。我通过催眠、好能拼和好技术，修复了案发当晚的会议记录，关于天鼎集团的数据和录音，天鼎集团硒灰芯片的实验情况。然后我决定申请对何进行催眠治疗，帮他解开心结。这是我219年干的事儿。2020年的2月23日呢，我对何进行了深度催眠，让他重回了案发当天，就是13年的2月23日，帮他打开了屏蔽的记忆。在我的帮助下呢，他恢复了记忆，凶手并不是他，凶手其实是社员张公子。但张公子是脑中被植入了硒灰芯片，有人远程操控了硒灰芯片。但是呢，因为那个早一代芯片，人自我意识过强的话，他是能清醒过来的。张在临终前呢，就是自我意识恢复了。他做的最后一件事情就是拉掉电闸，把何隔绝在了险境之外。这是我通过对何深度催眠还原了案发的事情。但是催眠中，我发现了何的记忆出现2个不同的版本。他记忆中呢，这黑黑侦探社大家就和睦相处。醒了之后，何问我为什么我的记忆和这个世界发生的东西不一样？到底是怎么回事？我的记忆和这个世界怎么这么多的不同？我告诉他，相信你自己的记忆，出错的不是你，而是这个世界。我帮何做完深度催眠之后呢，我又催眠何，让他忘记我，我不想让他发现就是这个世界的我还存在。通过这次复原的新线索，发现天鼎集团现任总裁史传奇的父亲沉迷上传和脑机接口研究，而且他的家族有癌症的遗传史。然后所以说，天鼎集团在研究一种技术，实现同一意识控制多个身体，并且他的意识可以在不同的躯体之间进行转移。通过这种手段超越死亡，让意识的主人得到永生。其实就是机械飞升。那我买的芯片是，等于这不是光管智商啊，人家是免费植入的哈，他们都是。
他们公司的员工都植入。那我花500万买，你要买 Max 版啊，他们买的是就是入门版啊。他们也不是免费，还是得花钱。明白啊？就不是一个产品线的啊。您多高贵啊！高贵的 Max。听了这么多，你 care 的是这个事儿。对。好，那最后就发现了他跟这个史传奇的一丝联系。兔子。哦。天鼎集团硒辉芯片实验报告。通过对100个实验体进行研究和数据整理，目前芯片研究成果如下：一、芯片可充分激活脑细胞，提升实验体专业技能，就是大买的这个啊。二、可通过芯片操控实验体意识，操控时间不限，并完全压制自主意识，这已经是成功的产品了。第三是可通过芯片监测实验体的行为，并能通过雷达系统实时搜索实验体的位置。然后最后史传奇亲笔写下了技术成熟，尽快量产，2014年的12月。上面写那个建议出厂价了吗？不会只是200多块钱，然后我花500万买的？50，哎呀50，那我更心碎了，掰了。这个是这样的，我发现这个芯片就太可怕了，然后呢，我就开始对这个集团进行深入研究，通过催眠一个叫郝高层的人拿到这个东西，我就发现了芯片已经迭代升级了，它现在已经可以完全压制，然后可以控制人，我就决定说这个事情不对，我不接受这件事情，我就决定说我干掉它。因为我是在2020年的2月23日对核进行催眠治疗之后，才陆陆续续知道这些事情。然后呢，我调查出来史传奇在日不落公馆，我也听到了坊间的传闻，说是每年的1月26日的极昼才能找到日不落公馆，并且说去年日不落公馆发生了一些事情，就安保队员都被遣散了，只剩下了11个人住在那儿。然后我就决定提前2天进去，碰碰运气。先进迷雾森林里面找一找，看能不能摸到这个公馆。如果能摸到呢，我就悄没声的先给它干掉。然后结果呢，肯定就没摸到嘛。明白了。那你也有像大一样这么确切的各种时间点吗？你在干嘛？有。2021年的1月24日下午2点钟，我从棚户区的豁口进入。你2点是已经进到森林还是已经进了？进来了已经。我随身携带了手电筒、指南针、睡袋、水壶、压缩饼干，还有调查那些就是那个信。哎，你那个东西是我调的。然后还有刀，以及一颗沙石的心。对，一颗沙石的心。我跨过了一片沼泽，进入了迷雾森林。一样。我拿着指南针往东南方向走。找湖，雾太大了，只有5米的能见度。东南，我也东南啊。4点钟，我到达了一所木屋，里边有行李，这应该是大的。对，我放下了一堆生活物。对。然后呢，我休息了一会儿，随后呢，拿着指南针往西边试探性的找湖，但是没有找到。你为啥要找湖啊？因为找到湖，你就可以找到日不落公馆。哦，你知道湖跟公馆的位置？我知道，对。哦。8点钟，啥也没找到，天黑了，我找了个隐蔽的地方，打开了睡袋休息，睡到了第2天早上8点钟，天亮了，我带上睡袋继续往西边找湖。11点，我发现走了很久，还是在森林，因为我46岁了，我年纪太大，走得太累了，我决定呢原地休息，等待晚上0点一过的极昼。下午2点钟，我看到了西边有亮光，但我不知道这个亮光是什么。然后我觉得这片森林呢，处处透露着诡异，我决定还是接着休息，等待极昼的到来。0点，我听到了喇叭声，然后呢，接着我就坐上了直升机前往公馆。他是往西走，我是往北走。
该合了。来，接下来我们来说说沉住气的事儿吧。哦，沉住气呢，这个我们在2013年的3月份发现他画了很多的画儿。哦吼，这个画儿呢，其实是以一个女孩作为主角的啊。小海，小海。那这个第一幅画是什么？这好多小人儿是咋的了？这个因为你看画的这个画呢，就是他的那个笔法特别的简单。对。是因为那个时候我遇到一些事情，所以我画的并不是那么好。这个是2013年2月23号之后画的之后，但是我画的是我印象中很美丽的场景。因为2002年那个真情死了，何爱海呢和刘道佳就这个自首了，然后那个张茜茜也离开了这个小渔村。我心爱的小海，他已经变成鱼怪了。那个时候我就开始给萨老师写信，然后萨老师说你再仔细想想，你一定还能做些什么。我就说以我黄金护卫队的队长身份，我再成立一个小队，都是小朋友。哦，我想从小朋友的这个视角，从小就灌输他们，就是任何的物种都可以和平共处。从娃娃抓起。所以那个时候就成立了一个人鱼友好小队。哦，友好小队里面有一个那个小男孩，那个时候他8岁，他叫小翔。几年啊？2003年。2003年，对，因为我是10年才碰见小翔的。叫小翔的小朋友，他各个方面都很优秀，就任命小翔为队长。哦，然后又碰到了一些那个难题的时候，这个小海，又出手帮助我们了。这个时候我们就觉得，就是其实爱是可以跨越很多物种的。如果大家彼此相爱，何不给对方一个机会呢？成全彼此呢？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就决定跟彼此在一起。后来还是在一起了。对对对。然后这个第一张画其实是，这个他在给人鱼友好小队的小朋友讲这些关于护目镜啊、氧气瓶的这些知识。这是护目镜这。确实。这个呢？然后后来过了1年的时间，这个小队慢慢的成型了。然后我们就说，我们就是把握现在美好的人生吧。然后我们就想着能不能去各个的海域旅行，然后看看不同的海域。但是我们周游世界的途中就发现了一些事情。我们发现了海面漂浮了一些不明的红色物质。这些红色物质就会让人鱼感染，然后甚至就是不能让它们重生。比较严重的感染就会让这个人鱼族死亡。接下来呢，你就请了一个工程师来对无与伦比村进行海水的检测。他的检查方法是1看2闻3尝4采样，应该大不了采样吧，就3就死了。最好笑的是，这个检测的工程师叫旱鸭子。旱鸭子只能靠尝嘛，是吧？然后结果是无与伦比村的海域海水一切正常，健康无污染。怎么是正常了啊？2011年，我们就决定回到无与伦比小渔村，但是回来发现这个村子完全跟以前的状况不一样了。就是村子极其的破败，然后我们的所有黄金护卫队的队员也都不见了，然后包括这个人鱼友好小队的这个小朋友也不见了，小翔也不见了。然后我就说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我就赶紧向村民打听，然后他就说我们离开村子的那个时候，天鼎集团来到这个村子了。因为他们知道了人鱼可以重生的秘密，所以他们就在这个村子里大量的抓这个人鱼，采鱼油，不是采，深海鱼油。
然后建立这个实验基地，抓人鱼做实验，我们查到的是，这个在这个村子底下其实是有这个污染源和它排放的垃圾没有被代谢掉。后来我们就知道，这个村子就是这个整个污染的发源地啊，那是因为这个天鼎集团。因为这个人鱼也被抓的差不多了，然后人鱼也因为污染没有办法重生了，所以人鱼族非常的苦不堪言。哦，那他这仇恨大。这是很后来的事情。对对对。他发现了无与伦比的这个度假村宣传册，然后呢，他就发现又是天鼎。更让人唏嘘的是，在这里面有一个优质服务这一项，写到了天鼎集团将挑选集团优秀的员工来竭诚为您提供微笑服务。在右边的第2个被圈起来打了一个问号，因为这个人是小翔。这是我后来遇到的事情，但是在之前我遇到了这个生命的至暗的时刻。我们在做这个污染源的调查的时候，因为经常接触这个污染源，这个小海就被感染了。然后那个时候我就说必须得停下来手上的事情，然后一定要救活他。但是事与愿违，小海死了。然后没过多长时间，我发现我也被感染了。然后我就发现我经常会昏迷，然后这个视线出现模糊，然后甚至有短暂的失明的时间。于是决定回家休养，度过最后的时间，因为我知道我肯定也活不了太长时间，因为小海死了嘛。然后我躺在家里，在床上回忆着我跟小海的点点滴滴，然后我就在回忆中慢慢的睡去了。我再醒来，这个时间是2月23号，2013年2月23号。就是说我已经睡了2个月的时间了，我完全没有感觉，而且我除了看不见，身体一切无恙。然后我就觉得这是怎么回事？我怎么？因为他原来感染的时候，他会有很多不舒服的地方。对。所以那个时候我没有事情可以干，我就看不见的情况下画了那些画。哦，怪不得。啊，看不见的情况下画的啊。那你就画得很好了。我也觉得。而且能画在纸上就已经不错了。这个时候，在19年的10月，他不得不去定制了一个普通版的烯辉芯片。哎呦，你是我的眼保修卡。他定制的功能叫“你是我的眼”。你是我的眼。然后那个，哦，他也定芯片了啊。其实你是为了重新看见，所以你去植入了这个烯辉芯片，对吗？对，因为后来我听说，有这个芯片，烯辉芯片的这事儿，然后他有一个项目叫“你是我的眼”，就治病治眼睛，植了芯片可以看见。然后那个时候我就每天吹海螺赚钱，然后攒够了100万。看那500万的。但他这个只管一个，你那是 Max。重点不是说海螺怎么吹到100万的这个才艺是有多好啊！这吹海螺真多钱啊！但是大老师啊，你别忘了，他吹了6年，吹6年，吹了6年，赚了多少钱？100万吧？100万。当时不认识我，你要认识我，我怎么的呢？你给他换一 Max， 对，给你换一 Max， 你倍儿聪明，还是海500万我得吹30年。没有，就是换着倍儿聪明，情商倍儿高，但是还是看不见。那请问你会出现比如说失控啊，或者醒来躺在铁轨上这种吗？对。我目前没有感觉。你没有你什么？你100万买的没有什么副作用啊？他100万买的还没有副作用啊？然后我不是后来装了这个芯片之后，我就又能看见了吗？我就看见了这个海报，我就说，哎，为什么我们的小渔村不是都感染了吗？然后怎么突然变成了旅游度假村了？
然后我就找人去检测了一下水，发现水完全没有污染，没事了。而且我发现这个小翔也变成了天鼎集团的人。我说这怎么会这样呢？怎么我看不见的这一段时间，大家都变了呢？世界都变了。对，世界都变了，我就觉得很奇怪。然后你就去研究这个天鼎集团。对。他就发现这个天鼎集团呢，有天鼎医院、天鼎银行、天鼎旅行社、天鼎美容院、天鼎交通。这个时候呢，他又研究了落日镇的地图，他就发现呢，在这个迷雾森林里面有这个史传奇的住所。同时呢，每年的1月26号是极昼日，这一天呢，大雾散开，你会看到这个住所。而且呢，这个里面有一个这个检查站，它只有天鼎集团内部的人员有权限的才可以进入。但是呢，他也找到一个点，这个点刚才我们也从刘的故事里听到，这个 M220年的时候，也就是去年，史传奇撤掉了所有在迷雾公馆里面驻扎的传奇雇佣兵。这个你是怎么知道的？我是打听到的。无论现在我身体发生了什么变化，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变化，但是因为它破坏了我们整个村子，让我最爱的人死，所以那个时候我就说我一定要找机会干掉他。然后就开始各处打听他的消息，只要说我在极昼的那一天可以进去，我就一定可以杀掉他。我又是这个黄金护卫队的身份，我其实就干掉他是没有什么难度的。所以后来我又发现，哦，他连雇佣兵都没有了，那我觉得易如反掌，就等着这一天下手把他干掉。有趣啊！他首先我很奇怪，他为什么220年要把雇佣兵撤掉？你可不可以讲一下你这个精彩的时间线？精彩的时间线来了，我是221年的1月24号中午12点进入了这个迷雾森林。从哪个方向进的？我是进入了甘鹤、沼泽，都是一样的，都从后门进，不是，都是从豁口吗？棚户区。12点到15点15。我背上了3天的干粮和一些装备，我往东南方向摸索，找到了一个没有人居住的废弃石屋，把东西放下来。你就是相当于15点15到了石屋，到了石屋，对。 OK， 好。然后15点15，我放下了东西，决定再朝着东南方向走，去寻找一下公馆的具体地点。朝着东南方向走，很久，我看到了一片那个石头，就是石林嘛。我继续往东南方向走，又看到了一片很熟悉的森林，我就觉得，哎，这个地方好像见过。然后我就边想继续边往前走，发现我又回到了石屋。几点？这个时间段是15点15到19点45。哦，回到15，还是又回来了吗？我就说这是什么情况啊？就是我好像遇到鬼打墙了。这个19点45，天色已晚嘛，然后我就说不能再走了，我就决定明天再看看情况。你就在石屋睡了。对。第二天呢？第二天早上天亮了，我就8点钟继续寻找公馆，因为我昨天往的是东南方向嘛，所以我今天打算往北走。你也往北？啊，往北走，然后快走到废墟的时候，看见远处有一个黑影，在搜寻什么。因为我知道史传奇长什么样，我当时就觉得黑影应该不是史传奇，但是我又不想跟别人有太多交集啊，我就说我躲着他吧，我就往反方向走，然后差不多在11点15的时候，我突然听到我后面有踩树叶的声音，还没等我回头看，突然感觉到一个斧子朝我这边砍过来，然后我吓得赶紧往前跑，一直奔跑了15分钟。然后我看到我回到了石屋，然后我赶紧躲进石屋里，然后就在门口上听有没有跟过来。听了一会儿发现，哎，他好像没有太多动静。你应该就是那黑影是吧？就是他追过来了。应该就是。然后一直到
2点的时候，我突然因为石屋的顶上是破的嘛，我就看到西南方向有亮光。就说是不是有人在搞事情？我就想着能不能过去看看是什么情况。你去了吗？去了。反正有那个想法。有这个想法。后面因为雾太大了，而且我也找不到方向，我就说等到雾散的时候过去干掉它。然后一直到下一个时间点，就是大家共同的今天的0点0分，对吧？被叫醒是吗？上了飞行器了。对。下面有请大来分享。何必来确实应该是何必来，因为它本身并不属于这儿。它有一个特别完美的一个生活的美妙的地方，上面写着回不去的曾经，就是一堆可爱的人在一起快乐的生活。那个回不去的曾经是在哪儿啊？就是这个棚户区。但这个棚户区不像今天的这个样子。我们这些猎户是世世代代的生活在这个棚户区的，而且我们的生活方式非常的特别。迷雾森林每年它只有1天是亮的，然后我们这个地方的猎户们，就是男人们，都是在极昼之后进入森林然后第2年的极昼这一天，带着满满的收获回来。待1年啊，待1年。对，那怎么打的东西啊？就是有他的办法，1年猎1次，1次猎1年。他就是把这个极昼日当作是每一年就像春节一样所以这个时间其实就是我们棚户区的节日。女人们就是做很多好吃的，大家围着篝火，然后享受团聚的快乐。同时，男人们有非常丰富的收获，就可以维持1年这整个棚户区大家的生计。虽然有点离奇啊，而且聚少离多，但是是幸福的。直到08年的极昼日，男人们去了之后，2009年的极昼日没有回来，所有的人都没有回来，这里面包括我的哥哥和我的父亲。这个时候呢，我们得到的消息是说，他们在迷雾森林里面遇到了野兽的袭击，全部都被野兽给吃掉了。同时，这一年就是2008年，这个迷雾森林也成为了天鼎集团史传奇的私人的产业。他还在这个森林的外围把这个栅栏就拦起来了，派了这个雇佣兵看守，不得许可进入的人，不由分说的就会猎杀的。我们是不相信猎人们会全军覆没的，所以当时我和我的小伙伴们就想办法要进到这个迷雾森林去寻找真相。但是天鼎集团已经派雇佣军把整个的森林给围住了，所以当时我和我的小伙伴就是被追杀，然后有些小伙伴就真的被打死了。我自己大腿还中了弹。对。我几个月之后，我在2010年的极昼日，我才逃了出来。他本身是个猎户嘛，但是他其实是个厨子，因为他烤野兔烤特别棒，隐藏在破落棚户区的极致美味，兔兔的可爱值得尝试。他先说兔兔的很可爱，同时也很好吃，对。从 M21年一直卖到了10年，等于说老字号了。就是我们的整个的生活已经没有办法再用原来的方法继续，整个棚户区就变得非常的破烂凋零。但是我腿受了伤，我也不会别的，而且最重要的是，我不想离开迷雾森林。我非常想知道到底发生了什么。我不能进去打猎了，但是好歹呢，旁边还有个小豁口，有的时候呢，小野兔会跑出来。烤小野兔卖钱，然后用这个维持，其实是杯水车薪。但是呢，自己也没什么要求，我只要在这儿赖下去，活下去。对，每年挣的反正有时候多有时候少，但是都是5000左右。
说起来您也够狠的，都是野兔全家桶啊，兔妈妈、兔弟弟。说起来，你看这兔爷爷这块肉就不好吃，是吧？哎呀，我就为了调查和报仇，我就明白。对，但是兔子看见你也是够狠的。哎呀，对，说门口有一男的，哇，老杀我们家人。估计在兔子界我也姓甄，真猎人。他本来啊，这个是重点。21年的1月24号的下午要进行一个手术，是取出腿部12年前的残留弹片。24号上午就得来配合观察，过时不候。您就是没去是不是？不是不想治病，我没有钱。不像有的人吹海螺可以给我100万换芯片，但我遇到好心人，就是好心人资助我。但是大家想一想，1月26号是什么日子？极昼。对，我觉得对我来说更重要的事情是报仇。所谓腿部有这个残留片，会给你平时生活带来什么样的一个困扰？对，就疼，但是就是还能走。过安检不方便。刚才确实也忘了演了，对不起啊。 2013年2月23日，你经历什么了吗？没有经历任何事情啊。你没有平行时间线，没有记忆改变，他就是这条线的人。哦。接着是日不落公馆，哎呦，果然是有纸条。我就说，虎年吉祥嘛，不可能没有。 建筑名称，但是他旁边自个儿写了一个“机会难得”4个字。权利人具有绝对的管理权和支配权，可进行任意改建。他是应该是08年把这儿买下来的，对吧？他写的是08年2月买的迷雾森林，但是迷雾森林里头附送了这个日不落公馆嘛，是这个意思。对，这个其实是我后来打听到的。 确认史传奇是住在这个公馆里面。另外我也打听到了，他把雇佣兵给撤了，所以我写了机会难得。既然知道史传奇是住在这里面，我一定要在今年的极昼，我要进来干到他。等于你等了好多年，就为了等这事儿。是的。后边天崩地裂水倒流的事儿来了。 他刚才一直还说他是猎户嘛，而且这么多年一直就是非常的擅长野外生存嘛。对呀。但是我却发现了新的，不是说很老的《野外生存速成手册》，上面写的在野外生活如何辨别方向。哎。然后还有如何打劫。 算是比较基础类的哈，他突然有这个，这是为什么呀？其实是给到我这里做生意啊，买我的野兔啊，给他们准备的。哦，还有这个服务啊，就是有迷雾森林旅行服务。对，但是不是进来就被打死，进来就被打死，你还把人往里送？没有，不见得是要进迷雾森林嘛，他们到周边啊，比如说周边围观，这个是我就是为他们准备的，我肯定不需要。 就是拿这些东西简单给人培训一下，别遇到危险。哦，速成手册一共3页。第1页出发，第2页住院，第3页，第3页买芯片，一共这3页。第4页失控。好，刚才这一些都是非常的风平浪静的。侦探真正的来了。今天这个死者叫史传奇，离他最近的这个人应该就是他了。 他在边上有一个睡袋，是他的睡袋啊！你睡在尸体边上？没有，准确的形容方式叫公馆的侧后方的一片空地。那就说明你起码也是到公馆。对，我到了呀。 因为他叫何必来嘛，你猜还有一个人叫什么？何必去？对了，就是他。哇，太聪明了！我的天呀，耶！嘿 ，Smart， 破案了，投票吧。你认识我哥哥？我不认识，我猜的呀。我以为你是我嫂子呢。
哎呦，那是不是也说不定呢？什么便宜都占？好吧，你看啊，这个他有这个何必去的这个录音笔，有一个指南针，还有充电宝。录音笔里头有一段录音。今天是 M208年9月1号，我们遇到了一批天鼎集团派来的雇佣兵，我们分给了他们很多吃的，让他们在营地里休息，还分给他们吃的。结果这群没良心的居然半夜抢走了我们所有的食物跑了。今天是 M209年1月1号，很快就能回家了，想想就开心。哎，你回来了，快跑啊！我们刚刚经过日不落公馆，发现被天鼎集团占领了，他们就开始追杀。哇！2天前，也就是24号的14点，我从棚户区出发，经过1个小时之后，也就15点，我穿过沼泽地，进入了森林。这个时候，我听到了脚步声，看到了一个身影。我不认识这个人，但我今天我见到了大智慧。我刚才有个非常可怕的想法啊，这个地方是不是有一点像个球一样的？他其实他是这么走的嘛，东南，然后他觉得他穿过了神往下走，结果他又看到了木屋。我其实3点钟看到他的时候，我是在这个位置，镜像哦，要么是个球似的，所以这个石林他不知道它是个啥。我们这是个4维空间，合着。大家分享关于核的证据里边有这样一张图，旁边有一个备注啊，千万不要穿越边界。这个图是谁画的？这是我画的呀。那你知道千万不要穿越边界？对。你知道边界的秘密？我知道边界的秘密，就是长辈跟我们说过，你穿越边界就有可能会导致方向错乱。对嘛？因为我穿过那儿之后，我又回木屋了。这个边界单指石林森林的边界。哎，可是我方向错乱，但是我拿着表呢，指南针不会乱啊。我继续往东南走，走了5个小时，我又回到木屋了。我继续往东南方向走，发现我又回到了石屋。森林特别的诡异，或者一直在里边迷路，一直在里边迷路。指南针不会乱啊。当你芯片的秘密被发现了，它的艺术无处可藏。他是非常忠心的杀手。监测到目标偏离搜索路线，已回到搜索路线。想把他引过来。监测到目标偏离搜索路线，目标已回到搜索路线。监测到目标偏离搜索路线，已完成指令。我已经杀人了。6点40，凶手进不去，传奇指挥给他开。7点，凶手出不来，大就在门口。你把他弄晕绑，这绳变了2次，多余的绳子上面又打了一个结，他进去可能不是杀人。哎，史传奇留了个遗书在这里，这个人很可能曾经假死过，对吧？新闻芯片利用了这个管超自然的力量，他是不满足于说只能待在这个空管里边，他想走出这儿啊！互换身份，呵，不见了。那个人是你认不出来自己了吗，张罗？你是小鹏哥？不是，小鹏哥死了呀。那个时间线也不对，所有人都已经死了啊！什么意思啊？现在我们都是贪心才会有这个后果。本节目由安慕希独家冠名播出，真心真意安慕希长白山蓝莓酸奶最珍惜。玩剧本杀当大侦探，上百变大侦探 APP。本节目由百变大侦探 APP 赞助播出。动感新青年，一起放光芒。动感地带芒果卡，邀您一起观看大侦探8。
感谢独家社交媒体平台微博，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关注微博官方账号大侦探官微，实时 get 节目精彩瞬间。上微博参与大侦探话题页点评，分享你的节目观后感。感谢首席合作新闻媒体新浪新闻、短视频互动平台抖音、战略移动资讯平台网易新闻、网易娱乐、网易谈新社、深度短视频合作平台快手、深度知识合作平台秒懂百科。世界如此简单。新闻客户端 Zaker 界面新闻特别合作 WiFi 万能钥匙 YY 直播墨迹天气智行怪兽充电智联招聘。媒体支持中国青年网、中国新闻网、国际在线、北青网、红网、凤凰娱乐、腾讯娱乐、搜狐娱乐。